潘阳出生于黑龙江省牡丹江市东宁市，中国大陆女演员。2010年4月，凭借《能人冯天贵》中柳弯弯一角，获得新农村电视艺术节最佳女配角称号。2016年4月，拍摄了新农村喜剧电影《一村之长》，后又参与了《欢乐喜剧人》的录制。2017年1月，与巩汉林、潘长江共同在辽宁今年春晚演绎小品《善意的谎言》。8月，与催泪歌神杨宗纬和双面娇娃柯蓝共同录制《跨界喜剧王二》。潘阳的演技非常生活化，真实反映出角色的泼辣和古灵精怪，而且不怕苦不怕累，是一个很敬业的演员。